而且90%的人都看不出来。你猜这个破亿观看，完全用 AI 做的 YouTube 短片赚了多少钱？我自己也在做 YouTube 频道，保守估计这种影片至少赚了2万美金。最扯的是，这个频道才做了3个礼拜，就已经拿下破亿播放、上万订阅，而且重点是这些影片全部都是 AI 做的，假的消防员、假的火灾，但评论区全是真的，很多人根本分不清真假。那这种影片到底是怎么做的？今天我直接手把手教你，从零开始做出这种爆款 AI 短片，点好、订阅、收藏赞。我们马上发车。第一步，先去用 ChatGPT 生成一个故事，提示词这样写：消防员从火灾中救狗狗的故事，消防员第一视角，然后让 GPT 改成1分钟的分镜脚本，重点是要写成第一人称，有情绪，有画面感，这样 AI 生成画面的时候才会更真实。然后打开 Filmora， 在素材库里找到文字转影片，模型直接选 Sora 2，把刚刚那段脚本往里一贴，时长干脆利落选12秒，比例锁定9:16，毕竟是冲短视频流量的。最后点产生看效果。光是看着我都不敢呼吸，看看这画面，听听这压迫的呼吸声，再看看那只无助的小狗，真的太真实了。等等，小狗还在火里呢，这故事怎么能就这么结束呢？动作快点，别耽误大伙时间。于是我打开快照功能，用最后一帧截图当参考图，然后生成下一段视频，还是在 AI 媒体库里选图片转影片，模型用 Sora 2上传参考图，把之前的提示词粘过来，时长依然12秒，再来看看效果会怎样。我找到它了，还活着，坚持一下，马上出来了。效果不错。最后把2段影片放到时间轴上，右键选择语音转文字，用 Filmora 添加字幕，同时我们还会用 AI 影片增强功能，让画面看起来更真实。一起看看最终效果吧。我找到它了，还活着，坚持一下，马上出来了，出来了。你安全了，怎么样？整个影片紧张感十足，第一人称视角让观众仿佛置身火场，还有环境细节处理，让救援过程既惊险又真实。好了，前面的流程原理都讲完了，接下来直接上手，3个超萌又超带感的案例，保证你忍不住想马上动手试一试。首先让 ChatGPT 生成故事和影片脚本，提示词可以这样写，比如请写一段12秒影视化镜头的提示词，接着复制所有内容，回到 Filmora， 选择文字转影片，把刚才的提示词粘贴进去，模型仍然选择 Sora 2，这次选择横屏比例，大约1分钟左右，影片就生成好了。接着用 Filmora 做2次剪辑，加上猫咪的轻快脚步声和偶尔砰的碰撞声，再开启画质增强，让画面更真实。这下一条惊险又带着喜感的地下停车场猫咪冒险影片就大功告成了。流程，我又顺手复制粘贴了一波操作，来看看谁更会逃命。再来看看这只小仓鼠。直接被冲进下水道，剧情瞬间反转，连他自己都没想到。好啦，你会发现所有爆款的核心只有一个：强情绪加第一视角加连续动作。所以这类影片本质上不是技术有多难，而是你有没有抓住观众的情绪。用 AI 做内容，现在真的已经是降维打击了。如果你每天上传1条这种类型的视频，一个月多赚几百到上千美金，其实真的不难。那问题来了，如果是你，你会先做哪一个题材？消防员、猫咪，还是更离谱一点的剧情？评论区告诉我，我帮你一起优化。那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哈哈哈。